全球十大经典恐怖电影《惊声尖叫六》，今天它来了，全新的故事，一样的画风，给观众带来一场血腥狂欢。接下来咱们废话不多说，故事马上开始。大学老师劳拉在酒吧等待网友，可对方迟迟没出现，还打电话问他酒吧在哪儿。劳拉边通话边出去接人，谁知对方将他引进暗巷，说话声也发生可怖的变化。下一秒，一个鬼脸人出现，接连数刀刺死了劳拉。他脱下黑袍和面具，若无其事地离开了巷子，走向热闹的街道，半路还遇到了我们的女主角塔拉，状似无意地跟他搭话，两人似乎是同学关系。这个叫杰森的杀人犯回到公寓，取出沾血的面具摆在其他收藏品旁边，然后仔细清洗手上的血迹。这时手机铃声突然响起，是好友格雷打来的电话，对方声音诡异，他警告格雷关掉变声器。两人都是狂热的恐怖分子崇拜者，所以杰森没有隐瞒刚才的恶行，还兴奋地分享杀人感想。谁知格雷劝他早点收手，不要再继续犯错。杰森突然觉得不对劲儿，他怀疑对面的人不是格雷，而且随着对话的深入，杰森赫然发觉对方似乎能看到自己。他立刻检查各个房间，最后走向厨房的冰箱，不料格雷的尸体就在里面。下一秒，另一个鬼脸杀手登场，瞬间弄死了杰森。画面一转，让我们回到主角这边。经过一系列恐怖的事件，劫后余生的山曼莎与塔拉两姐妹离开了噩梦小镇伍茨百勒，来到繁华大都会纽约。沙曼莎被心灵伤痕束缚，迟迟无法走出阴影，塔拉却积极社交，发展新的人际关系，想摆脱昔日的悲剧。她正在派对上如鱼得水，却被姐妹破坏。众人一看到沙曼莎，纷纷掏出手机拍照，因为她不仅是鬼脸杀手比利的女儿，还亲手干掉了同为杀手的前男友，捅了对方22刀。冷血的行为越传越离谱，网上都在污蔑沙曼莎也是杀人狂。经过这晚的争吵，两姐妹都心情不佳，沙曼莎只能去找男友丹尼倾诉。大家都不知道他们的恋情，因为沙曼莎还没有做好公开的准备。很快，一则新闻打破了平静，杰森和格雷的死讯登上电视，而且在住处搜出了鬼脸面具。沙曼莎一听立刻绷紧神经，就有查德看眼色把丹尼送走，不让新朋友卷入其中。而沙曼莎跑去厨房拿刀，塔拉见状倍感无语，她告诉姐姐这里是纽约，这件事和我们没关系。塔拉让室友打电话问问警察老爸，起码要弄清楚事实再决定要不要逃跑。谁知这案子真的与沙曼莎有关，案发现场搜出了她的身份证，沙曼莎必须去警局接受调查。诡异的是，杀手前男友突然来电，可对方早就死透了呀。沙曼莎咬牙接通，对方用了变音器，无法分辨其真实身份。她想先警告对方，谁知对面的人说杰森和格雷本来要杀了你们，照理说是他保护了沙曼莎。电话的人留下一句警告，说要让全世界的人看到沙曼莎的真面目。话音刚落，一个鬼脸人猛地抱住塔拉，两姐妹挣脱对方飞速逃走。他们跑到便利店跟路人求助，一个好心的壮汉闻言主动挡住追过来的鬼脸人，结果被对方捅烂了肚子。另一个大叔打算帮忙，也惨遭杀害，店内的人乱作一团。危急时刻，店长拿出枪反击，可鬼脸人眨眼间消失。店长想让两姐妹从后门逃跑，他正准备掏钥匙，谁知鬼脸人从背后偷袭，他一枪毙掉店长，姐妹俩只能躲在货架后方。沙曼莎捡起一个易拉罐扔到另一边，吸引对方的注意，然后悄悄带着妹妹前行。她看准时机推倒货架，把鬼脸人砸在下面，然后拉着塔拉跑出便利店。好在这会儿警察已经赶到，但鬼脸人已经摘掉面具逃之夭夭。主角两个前往警局接受调查，警长说在杰森公寓搜到一副沾血的面具，上面检验出了前男友里奇的 DNA， 难道说那个变态还活着？警长出于程序必须盘问两人的不在场证明，好在姐妹俩都有证据，如此一来沙曼莎的身份证一定是被人偷走的，特地放在尸体旁边。因为死亡的人数过多， FBI 也介入此案。巧的是负责人是沙曼莎的学姐，对方和警长表示在事情水落石出之前，沙曼莎和塔拉都不能出城。两人无语地离开警局，结果撞见一大批记者，其中还有两人的旧识盖尔。他的问题非常尖锐，案指是两姐妹把杀手引到了纽约。沙曼莎闻言一拳过去，却被对方躲开。塔拉见状帮姐姐补了一拳，他们对盖尔没有一点好感，因为对方把伍茨百勒的悲剧写成书出版到各地，还在里面说沙曼莎有杀手基因，是一个天生的刽子手。几乎在同一时间，鬼脸人来到沙曼莎的心理医生家，直接捅死了对方。他进入室内拿走了沙曼莎的档案，警长很快接到了报案，该心理医生曾判断沙曼莎具有攻击性，如今被残忍杀害，沙曼莎的治疗记录
又不翼而飞，很难不让人怀疑是沙曼莎不满心理医生的指控，蓄意杀害对方拿走记录。而现场又搜出新的面具，上面检测到另一个知名杀手罗曼的 DNA。 历史上有9位鬼脸杀手，沙曼莎的前男友里奇以及对方的情人安布尔，两人死于2022年，沾有他们 DNA 的面具被扔在杰森的公寓内。而便利店的案发现场找到了沾有杀手吉尔查理 DNA 的面具，这两人死于2011年。再到今天医生家搜到的鬼脸面具也同样带有杀手罗曼的 DNA， 对方则死于2000年。除了这5位以外，还剩下死于1997年的米奇南希，以及死于1996年的司徒比利。以上杀手都出自惊声尖叫系列。虽然不知道2023年的鬼脸人是怎么找到的杀手面具，但他明显想将矛头引向沙曼莎。此时网上的说法众说纷纭，舆论对沙曼莎非常不利，好在有妹妹和好友陪在他身边。沙曼莎见大家如此贴心，干脆坦白自己跟丹尼约会的事儿。几人沉浸在八卦中，而丹尼正在公寓熨衣服，他无意间发现一个鬼脸人正站在沙曼莎的住处。丹尼赶紧拉开窗户大声提醒他们，可对方根本听不见。丹尼马上给沙曼莎打电话，结果被对方挂断。下一秒众人的手机齐齐收到短信，大家这才发现室友被鬼脸人绑架了。他们紧张地盯着大门，下一秒室友的尸体就被丢到客厅，鬼脸人跑出来攻击众人，绿衣女孩不幸被划伤。沙曼莎想去找把刀救人，结果厨房啥都没有，她只能抄起刀架砸向对方，将受伤的朋友扶到屋里。谁知浴缸内还躺着一具尸体，而鬼脸人也破门而入。三人躲到卧室锁好门，用柜子将其抵住。沙曼莎打开窗户往下看，这高度可不是开玩笑的，掉下去就得完蛋。丹尼见状从对面伸出梯子，沙曼莎壮着胆子爬过去，紧接着短发女也爬过来，最后则是重伤的绿衣女。可惜她爬到一半，鬼脸人就追了过来，她拼命地晃动梯子，绿衣女被甩到楼下当场死亡。至于塔拉和查德，两人从一开始就跑出公寓了。第二天警长过来调查，因为死掉的室友是他亲女儿，所以上级迫使警长退出此案，但他不会善罢甘休。这时盖尔听到消息也跑了过来，他说手上有新发现。还没等盖尔说完，学姐赫比也冒了出来，众人索性一起调查。盖尔将大家领到某处建筑，上面全是鬼脸人涂鸦，他说这里是杰森格雷的秘密基地，里面设了很多道密码锁，大厅内摆着鬼脸杀手的纪念品，简直就是一个朝圣神社。这俩小子是多崇拜变态杀人魔，甚至都搜罗到了作案工具以及9位杀手的黑袍与面具。杀害杰森两人的鬼脸人一定是找到了这个地方，所以才拿到历届杀手的面具放在各个作案现场装神弄鬼。沙曼莎走向最中央的黑袍，这件属于他的父亲比利。沙曼莎似乎看到了对方的亡魂，嗜血的基因开始沸腾，好在被妹妹及时打断。塔拉被勾起痛苦的回忆，打算离开这里，赫比跟过去保护塔拉。其实赫比在伍兹百勒生活时曾遭受2011年的杀手查理袭击，差点就活不下去，他知道活在恐惧中的滋味，希望塔拉能打起精神。稍后大家一起离开基地，因为杀手的目标是沙曼莎，所以两位警官让他们姐妹做诱饵，在附近的公园闲逛，其他人则藏在暗处等待。这时杀手又用里奇的号码打来电话，赫比马上开始追踪对方的位置，结果显示他躲在上西区，那个位置是盖尔的公寓。沙曼莎和姐妹立刻前往目的地，而杀手此刻已经干掉了盖尔的男友，他拿着刀追击盖尔，两人在公寓里紧张的追击，千钧一发之际，盖尔逃到放枪的屋子，他手忙脚乱的打开密码箱，立刻朝门上放了2枪。紧接着一旁的电话响起，正是外面的杀手打来的，他跟盖尔炫耀自己没被打中，结果又引来好几发子弹。盖尔猛地把门拉开，外面却空无一人，电话里的杀手还在喋喋不休。他突然想到一个办法，盖尔将电话回拨过去，迅速循着铃声打穿衣柜，他拿着枪小心翼翼的靠近，不料被杀手刺穿肩膀。盖尔忍着剧痛睁开对方，抄起桌上的摆件砸过去，鬼脸杀手不断拿着刀攻击，盖尔只能堪堪躲过。他瞅准时机将杀手掀翻在地，对方躺在地上一动不动，盖尔爬起来踩住他的右手，夺过刀子想干掉对方，结果杀手用左手刀刺中盖尔的腹部，转而压在他身上准备一击毙命。危急时刻沙曼莎赶到，他开枪赶走杀手，紧接着警察赶到现场，盖尔被送去急救，主角身边的朋友接连遇害，他们必须做出反击。塔拉提议把杀手引到杰森的基地，可以用那里的密码门困住对方。众人决定后一起搭地铁离开，因为正值万圣节的缘故，地铁站熙熙攘攘，短发女被人群堵住没有成功坐上车，查德的室友卷毛也一样落单，另一边的四人挤在车厢内，只见到处都是戴鬼脸面具的人，显然这
正是热门的万圣节装扮，此时距离目的地还有十站，而短发女和卷毛坐上了下一站车，两边的人都精神紧张，唯恐杀手隐藏的车厢里。短发女注意到一个垂头坐着的鬼脸人，她正悄悄观察，对方却突然转过头来，灯光明灭间那人不断靠近，短发女脑中警铃大作，随后地铁进入一段很长的黑暗隧道，她全身处于警戒状态，但下一秒鬼脸人就冒出来，一刀刺中短发女的腹部，还死死捂着她嘴巴，车厢的人根本没注意到这边，等到下站人潮散开时，卷毛才看到受伤的短发女，她扶起对方大声呼救，地铁工作人员及时赶到抢救，短发女生死未卜。同一时间，沙曼莎等人已经到达了基地附近，她并不信任丹尼，所以恳请对方离开。随后主角团进入基地，赫比已经做好准备，因为这里有两扇密码铁门，只要杀手通过第一扇就能将其困在两扇门中间，届时赫比会开枪击毙对方，而主角团只要待在第二扇门后就行。沙曼莎走到一边联系短发女，那边迟迟没有接通，她焦虑间又出现幻觉，死去的父亲一直说这里不安全，让她拿起武器。沙曼莎犹豫后拉开展柜，拿起了父亲当年用的匕首，但她转过身，赫比等人竟然不见了，而警长打来电话让沙曼莎快点离开，她刚刚查到赫比早就被 FBI 解雇了。沙曼莎立刻冲到门前，但门早就被锁住，下一秒灯光突然灭掉，大屏幕上在播放鬼脸杀手的影片，另一边塔拉正在跟查德卿卿我我，不料鬼脸杀手猛地冒出来偷袭，查德推开对方，拉起受伤的塔拉逃跑，两人跟沙曼莎会合，鬼脸杀手也追了过来，他打掉沙曼莎的刀子，查德见状撞开对方，举起重物砸过去，三人匆忙逃窜，却被堵到了死路，鬼脸杀手冲着查德挥刀，沙曼莎和姐妹冒险拉住对方，查德趁机给了杀手一拳，塔拉也狠狠踢向对方，查德让他们快跑，自己搬起重物打算砸死杀手，结果被另一个鬼脸人刺中，两个杀手拉住查德，你一刀我一刀，当着塔拉的面虐杀对方，最后两个杀手齐齐地转向他们，这一下姐妹俩无处可逃了。沙曼莎拿起一块砖头防身，她和妹妹背靠背打算拼死一搏，没想到赫比突然现身开枪赶走了鬼脸杀手，他浑身是血，似乎刚经历了一场恶战，赫比解释自己被其中一个杀手打晕了，沙曼莎不知该不该信。这时警长也走了过来，他举枪对着赫比说都是你害死我的女儿，谁知一个鬼脸杀手走到他背后，警长瞬间开枪干掉赫比，另一个杀手也来到他身边，原来警长才是幕后黑手，而他身边的两个杀手就是卷毛和最开始死的室友，两人都是警长的亲生孩子，而室友只是假死替老爸摆脱嫌疑而已，毕竟谁会怀疑一个痛失爱女的父亲。至于这一家三口执意害死沙曼莎的原因，是因为李奇是警长的大儿子，就在警长女儿准备动手时，赫比及时开枪救人，他竟然没被警长拿枪打死，卷毛见状扑过去刺中对方，沙曼莎趁机一砖头砸倒他，救下赫比，他拔出对方腹部的匕首，抓住一旁的卷毛就是一通乱刺，塔拉喊着姐姐一起爬到二楼，不料他一脚滑踩空了，沙曼莎死死抓住妹妹，卷毛在下面拿着刀乱挥，大女儿此时也爬到了二楼，主角俩这一下腹背受敌，塔拉让姐姐把刀给自己，然后跳到楼下压住卷毛，用力刺向对方，而沙曼莎飞速捡起枪，毫不犹豫地击毙大女儿，这下警长又死了俩孩子，关键时刻沙曼莎没子弹了，她咬牙扑向警长，两人双双摔到楼下，等警长醒来时身边空无一人，他捡起枪环顾四周，不料身边的手机铃声响起，虽然对面的人用了变声器，但警长知道他是沙曼莎，对方用变声器引警长走进展柜，然后冒出来狠狠刺死对方，几乎将警长刺成了马蜂窝，他穿着父亲的战袍完成反杀，颇有几分杀人狂后代的风采，混乱的一晚终于过去，赫比和查德被送往医院，就连短发女也好好活着，主角团简直是打不死的小强。沙曼莎抓着老爸的面具看了一眼前方的妹妹，最终还是将鬼脸面具扔在了身后，影片到此结束，血腥度直线飙升，不管是主角团还是杀手都变得更加能打扛揍，恐怖片硬是看出了动作片的感觉，鬼脸杀手虽然没有电锯、斧子、钢爪这些听起来就杀伤力十足的武器，但他的狂躁刺杀行为也足以让人心惊胆战，除了经典的猜凶手趣味以外，本片还回忆了前九位鬼脸杀手，九套战袍摆在一起非常壮观，绝对能满足该系列影迷的口味，本剧情完全衔接第五部，恐怖风格做派还是一贯的风味，总的来说值得一看。